日本料理餐厅频繁遭遇顾客吃霸王餐。星耀张仪一家日本料理餐厅常遇顾客吃霸王餐。在1月11日晚上7点30分，3名女顾客趁着店面繁忙，吃完饭后径直溜走，导致餐厅职员自掏腰包赔付64元2角7分的费用。顾女士回忆当天情况，称当时店内用餐高峰，自己忙于外场和厨房协调，直至晚上8点左右才发现电脑系统显示有5组客人，而实际只有4组留在店内。调查后发现，3名女客人吃完饭后直接离开，没有付款，让顾女士很无奈。这并不是餐厅第一次遭遇吃霸王餐的情况，去年顾女士就曾碰到过类似情况，其中甚至包括叫了最贵餐点的顾客。为避免类似事件再次发生，餐厅现在在柜台贴出告示，提醒顾客用餐后务必到柜台付款，否则将报警处理。顾女士表示，由于担心流程繁琐，这次没有报警。她呼吁顾客用餐后务必前往柜台付款，以避免类似事件再次发生。不过，她也希望顾客能够回店付款。